现在跟老爸去种菜，这是我们昨天买的菜苗，现在去种。老爸背着粪便，猪的粪便，我们一起去种菜了。大山里，哇，这个哇，你是大爷。这是前几天跟老爸种的辣椒，今天的天气我感觉要下雨了，看一下。哎，就先泡泡吧。干上了，给我吐呢。这些用水泡一下再用，到菜篮子里面了。这里面还有仅剩的几颗蔬菜，每一个窝窝里面都放点猪粪进去，就更肥了。现在开始种了，这个猪粪已经放进去了。现在种的是番茄，多种点。来这个水沟里面打点水。多打点进去，我们再种点这个莴笋，这是已经种好的，种点进去，继续打，太麻烦了，打这个水一下子就打干了。老爸在浇水，马上就浇好了，浇一下这些包菜可以了，全部都浇好了，准备回家。这个桶放在地里面，明天还来浇。走，我去了。